你好，这里是三区兄弟。本期视频为你带来2023年40到50万客家微端高性价比汽车推荐。我将每款车型推荐的时间表列在视频下方，所有价格均取自经销商价格，且各个车型的参数、性能、推荐理由均会在视频里标出。做这个系列是因为后台经常有车友问我，预算40万、预算50万都应该买什么车，想到很多观众也许都有同样的需求，索性做一期完整的推荐视频。但是工作量挺大的，我跟剪辑同事加班加点做了一周才弄，这是真的很累，所以本期视频如果对你有帮助，请务必记得关注三连，这对我真的很重要。如果数据好，我也会继续把这个系列做下去。好，废话少说，我们直接开始。首先从轿车车型说起，这里先说一点，40到50万这个价位段，车子的综合实力都很强，没有什么太大的短板。选车前要先确定好自己的需求，带着目的去选，这样才能找出最适合自己的车型和款式。我们今天推荐的第一款车奥迪 A7L， 它是以进口版奥迪 A7 为基础的改款，大家可以把它理解成 A6L 的 Plus 版本，经销商报价 39.17 到 62.67 万元，它比 A7 更高更长，内部空间更充裕，前脸采用了家族式设计语言，尾部是贯穿式尾灯，较 A7 取消了电动尾翼，侧面的线条比较平直，取消了溜背式车身与掀背式尾门，保留了无边框车门，它的内饰设计与 A7 相差无几，取消了车身后部的溜背式设计，虽然失去了A7 的灵魂，但是变得更加实用了。动力方面， A7L 的配置要比 A7 高不少，入门便是 2.0T 高功率四驱车型，除了后排地板中间有较大的凸起，这款车没什么问题，但它的销量一直不太好，很多准车主认为它的定位模糊，没有溜背就没有了 A7 的灵魂，相比 A7L 他们更愿意买 A6L。 不过在降价之后， A7L 近半年的销量呈上升趋势，博主从性价比的角度来说， A7L 还是不错的，感兴趣的准车主们可以关注一下。第二，宝马5系 530Li、 奔驰 E 及 E300， 经销商报价分别为40.5到44.45万元和38.41到46.95万元，外观上两者都采用家族设计语言，优雅大气。不过 E 级的车标更大，部分配置还有立标，豪华感比5系列强一些。内饰方面，两者的外观和用料都不错，但 E 级的内饰要比5系好看一些，且其储物空间也比5系列多一些。拿同价位车型对比来看，5系和 E 级的动力差不多，5系采用 ZF8 档手自一体变速箱， E 级采用9档手自一体变速箱，区别也不大，但5系的车身用料要好一些，四门两盖都是铝，E级却不是。且5系的操控性也很不错，驾驶体验要比 E 级好，其主要缺点是低速平顺性差，会有顿挫感。E 级的座椅配置比5系丰富，还有遮阳帘，乘坐舒适度要优于5系，但它换挡不平顺，操控性不如5系。总体来看，5系和 E 级不相上下，各有千秋。俗话说，开宝马坐奔驰，确实如此。博主建议，如果不介意5系的储物空间小，并且绝大多数时间都是独自开车不载人的话，选择5系；如果经常载客或者想让家人乘坐舒适一些，选择 E 级。第三，雷克萨斯 ES， 经销商报价 29.68 到 48.88 万元，它的前脸犀利，辨识度高，车灯设计出众，内饰简约大方，不花哨，整体用料不错。不过低配版的座椅材质是仿皮，它的动力较肉，和同价位的 BBA 相比略显弱势，但油耗非常低，因为它是丰田旗下的品牌，所使用的发动机、变速箱和电机与凯美瑞相同，开过凯美瑞的车主接触这款车可能有一种似曾相识的感觉。它的被动安全配置不错，比同价位的 BBA 好太多了，舒适性和稳定性也备受好评，整车质量较好，故障率较低。不过它的车机略差，不少车主觉得使用体验欠佳。它的空间充足，后排乘坐舒适，但后排中间地板凸起略高，有一些影响乘坐体验。目前雷克萨斯 ES 有纯燃油和混动两种车型，混动车型和油车差价较大，入门就要38万。不过混动车型的配置上限较高，顶配的配置比较丰富。到这里轿车的推荐就结束了。对比四款车型，博主认为雷克萨斯 ES 最适合家用，其次是奥迪 A7L 和5系 530Li， 而 E 级 E300 比较适合商用。推荐来到 SUV 这边，目前我国 SUV 销量占乘用车销量已接近50%，虽然轿车操控性和舒适性不错，价格也会比 SUV 便宜一些，但 SUV 这类底盘相对高的大车，兼顾了轿车的舒适性，安全性比轿车要好，同时还具备越野车的抓地性和通过性，空间大，视野好，而且咱们中国人都很注重家庭，买车的时候也大多会考虑家庭需求，SUV 相比轿车而言，更符合中国人的需求。第一，理想 L9， 这是一
款实打实的家庭车，经销商报价42.98到45.98万元。它的车头设计独特，星环头灯极富科技感，内饰简约大方，用料不错。主流配色为黑咖和黑白。Pro 车型还推出了比较鲜艳的黑橙配色，其座椅布局为2+2+2，第三排座椅可放倒，空间灵活性不错，配置应有尽有，可小憩可按摩，还有小桌和娱乐屏，渴了甚至还能从后排冰箱里拿出冰可乐。除了这些，它还支持3.5千瓦对外放电，车内还有两个12伏电源接口和一个220伏电源接口，悬架高度也可以手动或自动调节，不仅上下车方便，还提升了操纵稳定性，着实是一个移动大客厅。不过它的转弯稳定性略差，会有侧倾现象，车身略大，停车也比较麻烦，不建议日常通勤使用。各位准车主最好再选购一台通勤用车。理想曾说它是500万内最好用的家用 SUV， 的确，它的价位加上它的配置，500万不敢说，但吊打丰田埃尔法问题还是不大的。目前 L9 在奶爸车这一细分领域中几乎没有对手了，家用的角度来说确实是一款好车。第二，凯迪拉克 XT6 铂金型黑钻版，经销商报价41.27万元。它的外观是凯迪拉克的家族设计风格，内饰为亘古不变的经典设计，虽然风格有些老旧，但仍优雅大气。座椅布局为2+2+2，一二排座椅均可滑动，以满足成员腿部空间需求。车内还有25处储物空间。XT6 算是凯迪拉克中空间利用率较高的车型了。身为美系车，它虽然是辆家庭大型 SUV， 但动力强劲，能轻松地进行加速和超车。不过不少车主反映它的刹车踏板略硬，刚开始需要一段时间磨合。此外，它的中控屏略小，和几十万的大型 SUV 在一起显得格格不入。仪表盘也不是全液晶的，有些跟不上时代，但这都是些小问题。目前凯迪拉克的优惠力度比较大，今年的新款 XT6 的配置和旧款的顶配一模一样，价格却便宜了6万多，性价比飞跃，有家庭的中年人可以考虑入手一台。第三，奔驰 GLC， 经销商报价31.63到47.13万元。它的新款车型的车身比旧款大了一圈，车内空间大了不少，车头设计美观，配合大标十分大气，但相比之下车尾没那么好看，内饰豪华感十足。新款全系标配64色氛围灯，亮度刚好，不过全系座椅都只标配仿皮，真皮需要加钱选装。新款 GLC 的车型有7座和5座2种，准车主可以按需选择。动力方面，新款 GLC 为48伏轻混，有204和258两种马力可选。全系标配全14轮驱动，动力分配较均衡，操纵性不错，但发动机噪音有些大。建议比较在意车内静谧性的准车主选择顶配，其前排标配多层隔音玻璃。另外 ，GLC 还搭载了越野模式，开启后可将越野信息显示在屏幕上，并有车下路面影像，可以及时识别碎石或凹陷。总的来说，它的综合实力不错，但它的价格略高，优惠力度较低。推荐来到 MPV 这边， MPV 虽不及轿车和 SUV 美观，但它空间大，乘坐舒适，实用性较强，且有些品牌还有方便腿脚不便的人群乘坐的车型，非常适合家用和商用，家庭人口多或者是公司经常会接送客人的准车主可以考虑购买。首先推荐腾势 D9， 经销商报价33.58到46.58万元。这款车有 DMI 和 EV 两种车型，它们除了外观和能源类型不同以外区别不大。 DMI 车型的前脸设计类似鳞甲，看上去很威武，而 EV 的前脸为大面积镀铬直瀑式中网。 D9 的内饰设计豪华，材质不错，后排头顶有全景天幕，座椅配置丰富，乘坐舒适度高，中排为人体工学座椅，还配有至臻魔方、集成冷暖箱以及电动托盘。此外，车内还有14个丹拿音响，配合45寸车载投影仪，观影体验非常不错。在安全性和驾驶体验上 ，D9 表现也不错。全系标配9安全气囊，侧气帘贯穿三排，搭载云辇 C 智能阻尼车身控制系统，高速行驶和转弯稳定性较强，但它也有些小问题，部分车主的座椅有异响，影响乘坐体验。且 DMI 车型发动机介入时噪声较大，不过这些都无伤大雅，毕竟腾势 D9 近半年的月销量一直稳步增长，实力被大家认可，而且作为比亚迪旗下的高端品牌，拿它作为商务车，面子上也挂得住。第二，别克 GL8 艾维亚，经销商报价45.89到46.89万元。它的前脸是双层镀铬条专属格栅，非常霸气，内部配置比 ES 陆尊的顶配还要高，另有马牌自修补轮胎和自动变道辅助系统，更能保证行驶途中的安全，还可选6座车型，第三排也配有座椅加热和通风功能，将末排乘客舒适度提升了一个级别。此外，它还有各种专属配置，可选秋山红专属车色，且每台车的前门、车尾和迎宾踏板都印有草写的 Avenir， 乘坐舱开门还有专属 Avenir 字样迎宾光毯，彰显品质，很有格调。除此以外，它的轮毂和内饰面板也是专属的，车内还有羊毛地毯、128色氛围灯和香氛装置，整车内外处处流露出高端气息，乘客乘坐体验非常不错。不过它的起步偏肉，刹车偏硬，在注重乘客舒适度的同时牺牲了一些驾驶体验。
第三，丰田塞纳铂金版，经销商报价 41.18 万元，它的车头犀利帅气，内饰设计简约美观，不过用料欠佳，塑料略多，座椅也不是全真皮的，座椅布局为2+2+3，第三排座椅支持40:60放倒，第二排座椅下有滑轨，可前后滑动，空间灵活性较高。值得一提的是，它的后排顶部天窗有自动遮阳帘，夏天车内不会太热，标配9安全气囊，被动安全较强。整体来看，塞纳与 GL8 不同，是一款家用 MPV， 它的设计大多是为家庭服务的，注重空间、乘坐舒适度和安全性。铂金版的塞纳增加了很多驾驶位的配置，如方向盘记忆、加热和抬头显示系统，提升了一些驾驶体验。它最大的问题是隔音，在高速行驶时会有比较明显的胎噪和风噪声。此外，它的优惠较少，经销商报价和官方指导价基本一致。到这里 MPV 的推荐就结束了。对比三款车型，博主认为艾维亚就是为商用而生的，最适合商用，塞纳的家用属性较强，而 D9 就比较均衡，商用或家用都挺不错。推荐来到纯电新能源这边，随着新能源渗透率逐渐提高，购置一台新能源已经不再是标新立异的选择了。而且国家现在很重视汽车充电设施的建设，提出到了2030年基本建成高质量充电基础设施体系，新能源车企也越来越卷，纷纷推出高性价比新能源车型，现在购买新能源汽车着实是个不错的选择。今天推荐的40到50万元价位，有很多不错的车型可选。不过在推荐之前，我先科普一下三元锂和磷酸锂铁电池的优缺点，解答一下大家对两种电池的困惑。三元锂电池耐低温性好，能量密度大，充电效率高，磷酸铁锂电池安全性好，循环寿命长，生产成本低，但目前来看两者之间各有千秋，不好判定谁好谁坏。所以各位准车主不必纠结于电池，因为车企在研发车辆时就会考虑到电池，会通过技术优化等方式尽可能让车辆实现一个好的综合性能，大家只要选择正确的品牌与车型就好。 OK， 言归正传，首先推荐蔚来 ET7， 经销商报价 42.8-50.6 万元，它的外观科技感十足，尾部车标在车背上，设计新颖，侧门为电吸门，开关门较便捷，整车实现 0.208 超低风阻，操控性与稳定性不错，内饰简洁美观，车内14处可再生藤木，用料新颖，质感极佳，另有256色光谱式氛围灯，效果优于普通氛围灯，前后排都有静音玻璃与座椅按摩，乘坐体验较优，但其储物空间较小，没有座椅靠背储物袋，后备箱空间也不大。蔚来还拥有其他较为新颖的功能，是中控上方的 Nomi 为全球首个车载人工智能系统，车主和他对话时他会看着车主回复，并配合各种表情，非常可爱。签名款的 ET7 标配 2.0 版 Nomi 更加有趣智能。此外，它还拥有少见的换电功能，仅需等待一首歌的时间就可以得到满电的电池，但是目前车多站少，高峰期换电前的排队时间较长。蔚来的电池可随车一起购买，也可单独租用，假如选择租用100千瓦时的电池，购车可立减12.8万，月租1680元起，如果差些买车钱，准车主可以考虑租用。另外，蔚来的很多门店不单单是卖车，而是蔚来用户分享快乐、共同成长的生活方式社区，名叫蔚来中心，英文名为 Nile House，别名牛屋，在这里蔚来车主们能找到会议室、图书馆、客厅和咖啡厅等七大空间，这里不像是 4S 店，更像是蔚来用户的另一个家。第二，智己 LS7 Pro 四驱版，经销商报价45.98万元，它的外观充满运动气息，尾部高位刹车灯样式独特，贯穿式尾灯下还有新颖的交互灯语，内饰设计简约美观，材质较好，配合零重力扶感模式，躺卧舒适度较高，其透明穹顶使得驾驶位拥有106度超大视野，后排电动座椅可一键电动翻折，空间灵活性较高。另外，它的可选装的半幅方向盘比较特色，但不少准车主不适应这种方向盘。 LS7 的底盘为一大亮点，供应商为米其林、普利司通等全明星阵容，标配气旋由威廉姆斯调教，前双叉臂后多连杆，驾乘质感较强。此外，它的智能驾驶技术不错，车顶有两个激光雷达，还搭载了全程 AI 舱，拥有一键寻迹、脱困、贴边等功能，但同时它比较耗电，车内储物空间也小，其前排因零重力模式牺牲了扶手箱，导致储物更加不便。博主建议 LS7 的车主购买一些配件，以增加车内储物空间。第三，小鹏 G9650 性能版 MAX， 经销商报价 41.99 万元，它的车身线条较柔和，外观优雅，内饰简约美观，用料扎实，前排支持座椅通风、加热和按摩，但只有坐垫通风而靠背不通风，有一点通风减料，其内部储物空间充足，后备箱容积较大，且后排座椅可以放倒，能将后备箱容积扩大至1576升。另外，它的音响不错，车内拥有20个丹拿音响，配合氛围灯与律动座椅，观影效果极佳。动力方面， G9 拥有7种驾驶
模式，且动力响应、悬架调节和能量回收可按需调节。四驱车型拥有 3.9 秒百公里加速，属于同级领先水平。另外它搭载智能双腔空气悬架，行驶稳定性较好。其最大卖点是充电速度快，车端搭载800伏高压 SiC 平台，配合 S4 超充桩，最快充电5分钟即可增加200多千米的续航，属于同级之最。不过 G9 也有一些小缺点，它没有 HUD 抬头数字显示和行车记录仪，且它的全车玻璃都是单层的，隔音效果略差。 OK， 到这里今天的推荐就结束了，博主的种草只是基于个人感受的主观推荐，当然也下了很多功夫查找资料和对比。新手小白购买第一辆车要根据自己的使用场景和诉求挑选，最好和身边懂车的朋友一起，让他帮忙出谋划策，把钱花在刀刃上，下的功夫越深，购买的车型便越合适，这才是性价比的表现，也是本期视频的宗旨。最后如果觉得本期视频对你有帮助，或者有聊到你心仪的汽车型号，不妨给我一个关注和3连，如果视频数据好，这个系列我也会一直做下去。我们下期再见。